现在我们来看看肌肉，脊柱的大部分运动是由一组广泛的肌肉产生的，这些肌肉一直沿着脊柱后部走行，它们统称为椎旁肌。其中最高的附着于颅底，最低的来自骶骨和髂脊，中间的一些附着于肋骨的后部，许多附着于椎骨的横突和棘突。我们将从内到外构建这些肌肉的画面。这是胸中段的解剖，在左侧，所有的椎旁肌肉都在原本的位置，部分隐藏在筋膜覆盖层之下。在右侧，所有的椎旁肌肉都被切除了。我们目前并不关心这些外围肌肉，肋提肌和肋间肌。现在，我们将椎旁肌添加到画面当中，从最深的肌肉开始，即短和长的旋转肌。每个短的旋转肌都从一个横突延伸到上节椎骨棘突的基部。长旋转肌和短旋转肌的起点一样，但是从一个横突延伸到上两节椎骨棘突的基部。旋转肌被这一系列更清晰的肌肉所覆盖，这些肌肉条共同形成一条长肌肉，即多裂肌。多裂肌的每一阶段都起源于一个横突，并止于其上的两到四节椎骨棘突。旋转肌和多裂肌覆盖脊柱的整个长度，它们的作用是使脊柱上部向另一侧旋转。这些深而短的肌肉被更大的肌肉覆盖。为了了解这些剩余的椎旁肌肉，我们将它们分成下组，即腰部和胸部区域的长肌肉，以及上组，即颈后部的长肌肉。两组重叠，我们先来看下组，它们统称为竖脊肌。它们形成一大块肌肉，从骶骨一直延伸到胸部的上部。在它们的起始处，它们是结合在一起的。向上走行，它们分成三块不同的肌肉：棘肌、最长肌和髂肋肌。竖脊肌起源于这个巨大的共同肌腱，它连接到腰椎的棘突、骶骨后部和髂脊。棘肌附着于上胸椎的棘突，最长肌止于下九根肋骨和相邻的横突。髂肋肌进一步向外附着，位于下部六根肋骨上。竖脊肌对于保持躯干直立很重要，它们产生的作用取决于它们是同时双侧收缩，还是只收缩一侧。当它们仅在一侧收缩时，它们会产生脊柱侧向屈曲，向一侧或另一侧。当它们两侧同时收缩时，它们的动作会产生腰椎和胸椎的伸展。当我们从弯腰位置挺直身躯时，我们的竖脊肌会向心收缩，而当我们向前倾时，它会保持离心收缩。竖脊肌群的动作被腹壁肌肉抵消，我们将在后面看到。在竖脊肌上方，并与它们重叠的是颈后部的长肌肉，我们将在这点上简单的看一下。它们是斜向走行的髂肌和最长肌，在它们下方的是垂直走行的半棘肌，这是它的上端。